壮的。上塞不进去了，上面塞不进去了，往旁边塞吧。然后这儿竖着两个。哦，掏那个天窗里头是吧？我够不着。我来，我来。行，还差几个？三个，我觉得不行。你看，还有俩，装不下了吧？你等我给你试试啊，我试一下。我觉得没毛病的。哎，你关上试试看，能关得住吗？别顶了。呀，不行了吧？哎，装不下了吧？还剩两把椅子。你等会儿啊。哎呀，我给你拿下。我看你哪儿还能塞，来来来，表演给我看，来。怎么着，服了吗？一个字，牛。那我们已经给大家选完礼物，装完礼物了。那各平台的评论区也会有我们抽奖的具体方式，想参与的小伙伴可以关注一下。最能装的车型，能装只是 L7 的优势之一。现在新能源车啊，都流行车里躺，前排躺完了后排挡。那之前的 L9 已经实现了这点，挺舒服。这次我们也来看看 L7 怎么实现后排车里躺。一向同学，二排你说。打开皇后座，副驾座椅将向前，二排右座椅将向后移动，确认调节吗？确认。马上为你调节皇后座椅。光能躺下还不够舒服，后排270度的全包围舒适加热，加上座椅本身自带的加热、通风和按摩，这感觉太地道了。刚才咱们聊到新能源车这个车里躺这个事儿，他们现在还在卷座椅腿托。这里我跟你说两个细节，就是这电动脚托和的全包围加热，之前什么车型上才有？奥迪 A8、宝马 X5 这类顶流车型的顶配，或者你需要额外选装才能有这个。现在 L7 给你全系标配了，等于理想是把过去那些你需要顶配或者额外多花钱的那些啊奢华啊有面的那种配置给你变得更加亲民也更加实用了。而前后排的其他方面，躺着绝对够大，配置够全，接口也够多。而 L7 的外观内饰和智能化我想也不用去深聊了吧，一样的内饰设计，一样的内饰风格，五屏智能交互，再加上理想同学，二排你说啊，对，还有他，你们都比我了解它的精髓。而接下来咱们再次系上安全带，再去溜溜车。还是那套动力方案，还是那套悬架结构，加速呢凭借电机依旧是那么的丝滑和柔顺。那悬架呢凭借着空悬 CDC XCU 的自研灵魂调教，也依旧是那么的柔中带刚。那你问我 L7跟 L8、L9 比开起来有什么区别吗？我觉得跟 L8 比啊，区别真的不是很大，因为刚才我们说过，尺寸差不多，整备质量其实也差不多，所以说开起来感受相同。跟 L9 比就有那么一点不同了，车小了一圈，也更轻了，也就是说，那你开的过程中，你会觉得它更灵巧，更好开一些。那如果你问我这台车跟过去咱们之前评测过的理想的那些车型比，最大的一个不同是什么呢？我想是智驾吧，因为这是台 Pro 版本的 L7 啊，这是我第一次接触理想 Pro 版本的车型。那这回呢，我也试了试征程5的这套智驾方案。那路线上啊，我选择了去年这个时候我们拍的那期 test 的那条路线，80高速。连续隧道、连续弯道、不同的限速要求和密集的车流是选择这条路线的主要原因。去年的 test 中，我们看过了理想 ONE 的表现，时隔一年后，全新方案的 AD Pro 怎么样呢？首先从路线角度出发，
通过连续弯道，系统会提前的预减速，保证行驶的稳定。通过长隧道时，因担心定位信号影响系统的安全性，高速 NOA 会主动降级为 LCC， 并在 EID 上做出提示。途经短隧道时，则不会选择降级。那在面对不同的限速路段，进隧道前按规定减速，出隧道后加速。山路行驶中，车辆的整体限速控制在了80到100的区间。去年 test 的节目，几台车就都出现了这个通病。看样子，系统的高精地图对于这段路线的限速信息还是没有更新到位。AD Pro 对于静态信息的权重也还放在了高精地图这块。这是路线的表现。那面对动态的社会车辆呢？面对加塞时，系统只出现了一次失误，能看到前面的这台奔驰 E 级试探性的变道，把 L7 给整不会了，最终呢人工接管。主动超车变道中，明显感觉这个版本的 AD Pro 高速 NOA 比之前体验 L8 L9 AD Max 的高速 NOA 变道执行的更加果断，速度也有了提升。那快的也不仅是变道，之前对于理想 L8 L9 LCC 和 NOA 的提速，我觉得它有些太慵懒了，而现在加速比以前快多了，但同时又让你感觉不突兀。那对于这趟行程中 AD Pro 高速 NOA 细节表现上，重点我们聊一下 EID 的显示。在开启高速 NOA 后， EID 显示的道路环境更丰富，高架桥、收费站、匝道等等，和之前的版本相比，这项功能正在帮理想逐渐的还原现实世界。但大家发现没有， AD Pro 不管是在 NOA 状态下还是待机时，对于动态目标的数量、静态信息的细节、视野范围都略逊于 AD Max。 这次对于 L7 AD Pro 的高速 NOA 的初体验，系统在弯道预减速、行驶稳定性、自动变道上有了明显提升。那后续呢，也希望理想能更快地提升高精地图上的更新频率，对动态目标的规控决策和丰富 EID 的显示等。不过相对于高速 NOA， 我还是更期待今年 Q4 理想 AD Max 的城市 NOA， 那就让我们共同拭目以待吧。 OK 了兄弟们，今天咱们给大家采购了礼物，也看了新车，对于它的销量啊、展望这些咱不用多聊，就看这两天理想 APP 会不会爆单就 OK 了。但我觉得啊，人家又有新长板了，皇后座贼能装，爆款这件事儿有戏。那 OK， 这期的节目就到这儿了。最后礼轻情意重，勿忘来抽奖啊，咱们下期再见，拜拜。